膝盖的问题经常不能从膝盖本身来下手解决，因为真正属于膝盖的肌肉只有后侧的一条腘肌，其他的肌肉一定都是往上连接到髋关节，或往下连接到踝关节。有关膝盖的问题，我们之前讲过了，后侧的腘肌、前侧的髌骨肌腱、外侧的髂胫束，这次终于轮到膝盖内侧的鹅掌肌了。如果你从椅子上站起来、走路、爬楼梯时觉得膝盖内侧会痛，或是在运动的时候膝盖内侧有咔啦咔啦的声音，可别以为这是理所当然或是无可避免的膝盖耗损，这极有可能是你的下肢动力链出了问题。这部影片我将从膝盖的邻近关节、髋和脚踝来带你认识造成膝盖内侧痛的元凶之一——鹅掌肌腱炎。从它的名字就可以知道，鹅掌肌腱应该蛮适合凉拌。鹅掌肌腱的外观看起来就像鹅掌一样，有3条肌肉连结，分别是大腿前侧的缝浆肌、内侧的股脖肌和后侧的扳腱肌。这3条肌肉在膝盖内侧汇合后的形状，不知道你觉得有像鹅掌吗？今天的主角鹅掌肌腱炎，通常就是膝盖内侧痛的主因，而肌腱会发炎的主因通常是使用过度了。那为什么会使用过度呢？就让我从头开始跟你介绍吧。鹅掌肌腱是由缝浆肌、股脖肌还有半腱肌这3条肌肉交汇而成的，它们的共同点都是从骨盆出发，经过膝盖连接到胫骨，都是跨越2个关节的双关节肌。既然有双关节，那也就会有单关节肌，它们之间又有什么不同呢？简单来说，双关节肌的主要任务是动作，而单关节肌的主要任务则是稳定。例如股直肌就是负责抬腿这个动作的双关节肌，而臀中肌就是负责维持骨盆稳定的单关节肌。如果单关节肌不工作，导致动作不稳定的话，双关节肌就得同时扮演2种角色，既要稳定又要做出动作，这样兼顾2种工作的生活不用维持太久，双关节肌就很容易过劳了。还记得吗？我刚刚说过，只要肌腱使用过度，就会发炎。一旦膝盖内侧的鹅掌肌腱发炎，在走路、跑步、上下楼梯这些日常动作，都会让膝盖内侧开始不舒服。更严重的情况下，甚至连椅子上站起来这种简单的动作都会痛。于是我们可以知道，让鹅掌肌腱发炎的主要原因，就是鹅掌肌腱上的这3条肌肉，经过了髋和膝盖不稳定。理解了这个问题，我们就能找到解决的思路，就是让髋关节和膝关节恢复稳定。但是我们可能还要再往上找一层，就是什么造成髋和膝不稳定的呢？顺着这个问题，我们就可以引出下一个知识点——下肢动力链。因为我们的脚几乎都在跟地面接触的关系，所以可以说整个下肢动力链都是闭锁链。闭锁链的特色就是远端不动，近端动。下肢的近端就是骨盆，远端就是脚掌。这个链要承担身体的全部重量，还要让我们能跑跑跳跳，所以下肢也是全身最大的力量来源。为了控制这股力量，下肢的关节和肌肉也都是最粗最胀的，这也就导致髋、膝、踝之间的关系像是紧密咬合的齿轮，一损俱损。在动力链中，骨头负责承重，关节负责活动度，而肌肉则负责做出动作。肌肉依照动作的类型又可以分成2种。一种是负责稳定的，叫做稳定肌；另一种是做出动作的动作肌。聪明的你应该可以联想到，刚刚提到的单关节肌会比较偏向稳定肌，而双关节肌则是偏向动作肌。它们之间的分工就像开罐头，我们开罐头会用1只手拿开罐器，另1只手抓罐头。开罐器就像动作肌，负责开罐头的主要动作，而抓住罐头的手就是稳定肌，要抓住罐头不让它乱跑。在开罐头的时候，如果没有稳定肌，就会像只用1只手开罐头，罐头会跑来跑去的，这就是一个不稳定的开罐头动作。当稳定肌没有参与动作，动作肌就要在稳定与动作之间切换，代偿稳定肌的功能。动作肌就会因为参与了不属于它的工作而使用过度，肌腱使用过度就会满足鹅掌肌腱炎发生的条件了。而且肌腱炎发生之后，还会继续代偿稳定肌。发炎的肌腱又会让关节变得更加不稳定，产生恶性循环，让下肢动力链出问题，最后髋、膝、踝都变得没办法正确对位了。到目前为止，解决膝盖内侧痛的思路是不是就越来越清楚啦？就是训练稳定肌，降低动作肌的负担。那么跟膝盖内侧痛有关的稳定肌有哪些呢？
我前面有说，膝盖除了腘肌以外的肌肉都是往上连到髋关节，或是往下连到脚踝，所以训练的时候要从髋关节和脚踝来下手。在髋关节上，和额状肌腱炎有关的稳定肌有臀大肌、臀中肌以及臀小肌。而脚踝的训练一般都会直接做闭锁链的功能性训练，让身体习惯顺畅的使用下肢动力链。这就是从源头解决额掌肌腱炎的方法咯。接着就让我们开始进入运动教学吧。第一条要处理的肌肉是缝降肌，这肌肉位于大腿的前侧。趴在地上，把滚筒放在疼痛边的大腿前侧，另一只脚弯曲，双手支撑身体，从大腿上方骨头凸点处的正下方滚到膝盖的上方。找到酸痛点后，你可以按住它，然后慢慢的把脚勾起来，再慢慢放下。重复这个动作10次。大腿比较长，可以分成上下2段，上段应该要偏向外侧滚动，而下段要偏向内侧滚动。这就是缝降肌的走向。12次之后，继续往下找，重复上面的动作，直到你把整条大腿前侧都滚过一遍。这里要注意，避免滚动到骨头或关节的位置。疼痛的程度10分满分，只要5到6分就可以了。太痛会让肌肉发炎哦。第二条，股脖肌。股脖肌的位置在大腿内侧，是非常细长的一条肌肉。滚动范围从耻骨到膝盖内侧。趴在地上，膝盖向外张开，将滚筒放在大腿内侧，沿着大腿内侧滚动，寻找最痛的点，也就是肌痛点。找到点后，停止滚动，保持这个力量，慢慢的将膝盖伸直和弯曲，重复10次。接着继续找下一个肌痛点，由下到上。找到点后，可以将小腿往天花板或地板转动，松开肌痛点，直到按压完整个大腿内侧。第3条，半腱肌。半腱肌的位置在大腿后内侧，从坐骨连到膝盖内侧。这个肌肉比较容易出现酸痛的地方是靠近膝盖和坐骨的地方。接近膝盖的部分可以放轻一点。当找到酸痛点后，保持压力，缓慢的左右移动身体。10次之后，再寻找下一个酸痛点。接近坐骨的地方，因为肌肉纤维较厚，你可以把另一只脚跨过，增加按压的重量，或者你也可以用按摩球，感受会比较强烈。一旦找到酸痛点，保持压力，缓慢的左右移动身体，重复这个动作10次，再寻找下一个酸痛点。蚌壳式加侧蚌式，侧躺在地上，手肘支撑头部，双腿向前弯曲60度，脚跟相碰。膝盖向天花板张开，把膝盖往上打开，感受屁股后侧的臀肌收缩，同时保持核心稳定，停留3秒，不要让身体晃动，缓慢的将膝盖放下，回到起始位置，慢上慢下，重复这个动作10次。如果你觉得膝盖很难张开，可能是因为你的大腿内收肌群过于紧绷，你可以先做前一个内收肌放松的运动，然后再回来做蚌壳式，你会发现你的角度会有很大的改善。每组12下，每天做3组。训练完后，我们可以进阶一点，加上侧蚌式一起训练核心和臀肌。侧躺在地上，右手肘放在右肩下方，把身体撑起来，双腿向前弯曲60度，左手放在左大腿上，将右肩胛骨向下压，不要耸肩，肋骨收紧，与骨盆对齐，保持背部挺直，不要驼背。用右膝盖向下压的力量，将屁股向上抬起，再加上蚌壳式的动作，将上面那只膝盖往天花板移动，停留3秒，慢慢放下来，重复10次，每天做3组。这动作要注意，脊椎骨盆一条直线，不要让骨盆往地板下坠，也不要驼背，将腹部360度撑开，打开腹内压，稳定核心。这个运动可以有效的训练你的臀中还有核心的力量。记得在做的过程中要保持腹内压和均匀呼吸。髋膝踝对位训练，离墙壁3个脚长的距离，一脚放在前侧，后脚垫脚尖放在墙壁上，重心都放在前脚上，身体往前，屁股往后推。你要觉得前脚屁股有出力的感觉。接着后脚往外打开，停留10秒。慢慢回来，
你要感觉到前后脚屁股都有出力的感觉，前脚的足底三角用力踩稳地面，想象要踩死一只蚂蚁一样，搭配后脚用力往外打开。这组动作可以训练到前脚的闭锁链以及后脚的开放链的运动。一组10下，1天做3组。全程当后脚打开的时候，前脚都要练习髋对齐膝，对齐脚踝，不要有膝盖往内掉或足弓往内塌陷的动作哦。髋膝踝对位训练，离墙壁3个脚长的距离。后脚垫脚尖，脚跟放墙壁，脚尖踩在地板上。前脚垫脚尖，身体往上长高，不要驼背，大拇指都要稳稳地踩在地板上，不要往内往外撇。身体直上，直下，直到后侧的膝盖碰到地板，后脚膝盖轻碰地板后站起来。前脚膝盖蹲到底，超过脚尖没有关系。如果会不舒服，就不要蹲这么低，循序渐进，慢慢增加前侧肌群离心收缩的能力。一组10下，1天做3组。髋膝踝对位训练，离墙壁2个脚长的距离。后脚垫脚尖，脚跟放墙壁，脚尖踩地板，重心放在前脚足底三角上。身体往前脚的同侧边旋转到底，膝盖弯曲，屁股往后推，慢慢蹲下去，让手摸到外侧脚踝，不要驼背哦。接着站起来，回到原位，重复10下，1天做3组。这动作可以训练臀肌的离心收缩能力，是增加髋关节活动度与力量的一个很好的动作。最后，除了运动，我们如果在髋踝不稳定的情况下站着，又加上膝超伸的站姿的话，也会容易导致膝关节内外侧的压力剧增，看起来就是明显的内外八站姿，这也会增加肌腱炎的几率哦。有关膝超伸的知识点，可以看右上角的资讯卡，或是搜寻 Juicy 膝超伸，里面会有详细的说明。透过今天的影片，你已经知道膝盖内侧疼痛的问题，如果是鹅掌肌腱炎，就不能只处理膝盖本身，一定要同时照顾到髋关节还有脚踝。鹅掌肌腱炎的发生，通常是在预警你的下半身关节排列已经开始出现问题，最好快点把稳定肌和动作肌的协调回到原厂设定。如果长时间置之不理，万一导致问题进一步恶化，到时候就不只是肌腱炎，连韧带、软骨和半月板都可能遭受到不可逆的损伤。这时候你才开始跑复健科的话，处理起来就会更复杂，也更花时间。所以这部影片，我希望可以让你提早发现关节问题，透过介入正确的训练和放松，走在疾病的前面，防止问题恶化。我一直在强调的观点就是，肌肉平衡，关节才能保持在最佳的中立位置。这边说的中立位置不仅仅是静态，同样也包含了动态的位置。只有当关节周边的稳定肌和动作肌能够协调的工作，我们的关节才能保持最佳排列，减少不必要的磨损。我在频道内分享的所有内容，希望可以在帮助大家恢复肌肉平衡的同时，预防和矫正可能发生的肌骨关节疾病。如果你觉得我的分享对你有帮助，请你把这些资讯分享给你的朋友，也许会对他有很大的帮助。如果你有任何身体上的不舒服，也欢迎你随时到我的频道找寻解决方法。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喽，拜拜。